然后你要介绍一下你的钢琴吗？这基本上就是买来摆一个阵这样子啊，很难得才有机会打开它这样子。Hello， 大家好，我是本土幻想的 Audrey。我是本土幻想的 Faker。不知道哪里来的一个想法，就问 Faker， 哎，你有没有兴趣？我们可以自己开一个 studio 还是什么？然后问我画么？然后我会画 caricature， 会画一些东西，我可能可以从那边开始做起了。所以那时候 Audrey 就突然就有一个这样的想法，我们就其实也是抱着玩玩，就 try 一下的心态吧，好吗？我不是抱着 try 的心态。受很多日本插图的一些启发，动漫也有，然后动画也有，然后一些插图也有。这样时我就有这个想法，就是本地的风景，电脑绘画，然后有一点manga，有一点热血风格在里面。主题上面，当然我们叫本土幻想，主要都是以本地的一些文化内容啊、生活方式一些特色为主，所以我们就用这个主题就是所谓的我们的热场，很属于我们自己的生活方式啦。我们会去妈妈当，然后我们会去茶餐室吃早餐。我觉得这种都是可能是比较容易体现出我们的特色，也是我们时常在设计里面运用的一些内容。比较多人记得应该是立体卡吧，我们就把我们的一些很本地特色的一些老街啊、老店变成了，我们重新设计过，让它变成一张卡，可是它折了出来变成一个立体，然后它排在一起，就好像是一条老街的感觉这样。今年的时候就有这个机会可以跟到 Bros 合作，然后那时候在想，哎，我们到底可以跟 Bros 怎样合作？因为我们的 artwork 也是比较heavy 一点，然后 pending 一点。可是他说，哎，是 Malaysia 的主题，我们就很有兴趣啊。Home is every day in Malaysia。 我们用女生和猫来带出了马来西亚的日常。这一款是7:45 feature 了家里面档口。这整罐水壶你会发现里面会有一个女生，后面会有一个猫，他们就整天的一个日常生活这样子。渐渐就下午了，是来到12:50，他就会去一些老店啊走走啊，那个猫就躺在那个信箱上面这样子。到了晚上8:05，他就准备回家了，坐着捷运就回去。Home is what makes you you。 我觉得就是我们今天的样子跟我们居住的环境跟我们长大的一些经历是息息相关的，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的样子就是因为我们居住在这个地方，然后给了我们很多养分，变成今天我们